欢迎收看《生活进行式》，带你掌握生活新趋势。你好，我是月芳。很多人出现咳嗽的症状，第一反应就会觉得，自己感冒了。但事实上，咳嗽也可能是其他疾病的前兆，最严重还可能是肺癌哦。所以，当你一直咳不停，持续的时间长，真的不能轻忽。今天我们就要来告诉您，咳嗽是代表哪些疾病的警讯，还有最近网络上流传的方法，喝无糖绿茶加半糖红茶是咳嗽救星，这到底是不是真的有效呢？首先要来欢迎今天的来宾，新店更新医院的耳鼻喉科医师苏家宏，苏医师你好。主持人好，观众好，大家好，这样。好，基本上咳嗽依照咳的时间分成两种，一种是急性咳嗽，一种是慢性咳嗽。所以苏医师，像是这两种咳嗽啊，到底要怎么去分辨呢？在临床上，我们在区分急性咳嗽跟慢性咳嗽，我们很常是用时间在做区分。急性咳嗽我们一般的定义是在3周以内，慢性咳嗽我们有分大人跟小朋友。大人的话，我们一般定义是在8周以上；小朋友的话，我们定义是在4周以上。那主要是因为小朋友，因为他的疾病一般有局限性。那小朋友一般来说，他如果超过1个月感冒都没有好，咳嗽咳很久，我们会担心是不是有他的呼吸道疾病，或是他的免疫功能。那还有一部分其实是因为那个家属的问题。大人一般我们在感冒的时候就影响到我们大家自己而已，小朋友感冒影响到的可能是家长、亲朋好友、兄弟姐妹，包括学校老师、学校的同学都会。那第4点最主要是，我们就可以跟国际接轨，因为大家都在讨论，别的国家万一今天有一个那个慢性咳嗽，然后影响到小朋友的话，那就可以瞬间我们台湾就可以顺利的跟他那个接上去这样子。但是像是急性咳嗽的话，通常常见的原因会是什么？急性咳嗽常见的原因很多，有些像上呼吸道感染、感冒这些，下呼吸道感染、气管、支气管发炎，有一些过敏的反应，有一些像是刺激物，还有一些像是异物的吸入，都可能会导致急性的咳嗽。所以像是你们的门诊啊，你们耳鼻喉科的门诊啊，通常哪一类型的患者比例会比较多？耳鼻喉科一般来说，大概上呼吸道的感染的那个病人居多，像感冒啊、流感、新冠啊，或者是一些就是长期咳嗽、鼻涕倒流这些都会有，这种居多这样。所以像是急性咳嗽的话，有可能会造成，因为是那个环境刺激而造成的，是不是？对，它其实环境刺激有很多东西，我们以前在背的时候啊，猫毛、狗毛、灰尘、尘螨、霉菌、冷热、下雨、变天，这些东西的改变变化，其实都会导致急性咳嗽这样子。那其实蛮多的对啊，蛮多的，对不对？其实有时候很难区分这样子。不过我们刚刚其实也讲到了慢性咳嗽嘛，对，有一项国外的分析，他去估计说，全球成人的慢性咳嗽罹患率大约是10%，那主要是以中年人为主。为什么中年人比较容易有慢性咳嗽啊？对，急性咳嗽一般我们讲的是感冒这一边，慢性咳嗽很多，像胃酸倒流、鼻涕倒流，或是有一些像是心血管疾病，有一些像是药物副作用。那有一些像是长期处在一些特定的环境下，像是什么气啊，或者是抽烟的患者，久了之后他的肺会稍微受到影响。这些疾病通常它都是慢慢累积导致的，所以就会变成说中年人稍微居多这样子。不过这一项分析里面还指出说，女性会比男性更常见，为什么女性反而会比较容易有慢性咳嗽？对。一般来说是女生有些原因会导致比较常见的原因是有3点。第一个，女性她的咳嗽反射在先天其实就比一般男生还要稍微的明显一点。那第2点是女生她一般的免疫力稍微比较强一点，所以在一样的感冒、一样的感染刺激下，她的咳嗽的状况也会比男生稍微明显一点。啊，真的假的？真的有这样的情况对，女生的免疫力一般比较强一点这样子。那第3点是年纪慢慢在增加的时候，如果有那种更年期，它的局部的那个荷尔蒙的下降，会导致它的喉咙、声带的摆动或是新陈代谢稍微比较差，鼻涕倒流、胃酸倒流的情形也会比较严重这样子。我们看到说，像是慢性咳嗽，它的可能原因，其中如果比较严重，还有可能是肺癌。对，
有的时候就是我们一般在面对病人的时候，我们会看到也是急性的还是慢性的。那如果是慢性的，可能就是除了胃酸倒流、鼻倒流之外，有时候我们还要去想有没有什么更严重的啊，像是梅将军啊，或者是肺癌啊，如果都无法去猜测的话，有时候我们要想会不会有可能更进一步的答案都要小心一点这样。但是如果像是咳嗽多久的时间超过，譬如说1个月吗？就有可能是肺癌的情况，大家可能就要特别的警觉，特别的注意这样子。对，不过我们临床上主要在抓有的时候急性我们就抓3周，大成人的话一般来说我们就是抓8周，所以大概是2个月。那通常我们会就是介入治疗，说怎么咳了2个月，怎么都没有好。或者是他有家族方面有些家族遗传疾病，有曾经得过，对，或是家族里面有，或是他抽烟老烟枪，或者是他的体重不明原因怎么一直在消瘦，或是咳血，或者是有时候我们可以看那个状况，他的脸色好像都怪怪的，好像给药都没有一个方向，有时候我们就会想说有没有可能是进一步的问题这样子，对，就要再进一步的检查，对，我们会做确定说到底是不是肺癌，对。但是好像说，像是用咳的时间点，也能判断出说，你到底生的什么病，对不对？对，咳的时间点也可以。我们临床上有时候会抓，大概会抓像是白天，或者是晚上平常的时候，或者是清晨的时候。那一般来说，像是鼻涕倒流、胃酸倒流，我们这边有个板子可以给你们看一下，这样子。还准备了器官看板哦，给大家看一下，对，讲解一下。对，好，这个地方是鼻窦。鼻窦的开口一般在中鼻甲、中鼻道这边，所以当你在平躺的时候，它的鼻涕会倒流，那晚上就会到平躺的时候，它的咳嗽就会明显一点。就是鼻涕倒流到喉咙啦。对，会刺激到喉咙的概念。对，这个是食道，这边是胃，所以如果平躺的时候，它的胃、食道跟喉咙也会处于一个水平线，这个时候就晚上的时候就会稍微比较明显，对。所以你一躺下就想咳，这其实是代表说有可能就是鼻涕倒流，或者是有胃食道逆流的症状。对，大概是晚上的时候，如果是那个躺下去的时候，我会比较严重的，大概鼻涕倒流、胃酸倒流这些，我们就要列入考虑。那如果是白天的，那一般就是常见的呼吸道的感染这样子。如果是抽烟引起的慢性阻塞性肺炎这一些的，大概清晨的时候会比较严重。不过有的时候也没有这样子直接做区分。过敏有时候跟温度、湿度有关，所以早晚温差变化比较明显，季节变换的时候，其实也会比较严重这样子。可是通常这种咳都会咳很久嘛，就是我意思是说，譬如说像是鼻涕倒流或是胃食道逆流的话，假设你有这个疾病在的话，它一定都是慢性咳嗽。一般它鼻涕倒流跟胃酸倒流因为它的症状相对是比较缓和的所以病人通常刚开始不会在急性期就忽然跑到门诊来，就是我鼻涕在倒流，所以很多时候他都是隔了好一阵子了好了一阵子来，然后我们才会说他鼻涕倒流，那时候我们才会想大概已经快要到慢性的这样子，因为它其实不太会影响到真正的正常的生活。可是上呼吸道感染有的时候它就很急性，身体会忽然很不舒服。有其他症状在，对，其他症状在，他就会想要赶快来看医生这样子。不过有些人像是有时候你咳嗽是干咳，但是有时候呢，你咳嗽还会带痰，用痰的颜色是不是也可以简单的判断出说，到底是什么疾病造成的呢？可以，我们临床上有的时候会用痰的颜色来做区别，大概分5大类这样透明白色啊有的时候像是黄色、绿色。有的时候是鲜红色，有的时候是褐色，有的时候是黑色、灰色这样。临床上我们大概在看到，如果是透明白色的这一类的痰，大概都是什么过敏啊、呼吸道感染简单一点的这种的。那如果是细菌感染的话，有的时候就会变，有些是黄色，有些细菌感染它会变成是绿色。有些人他咳嗽咳得很严重、很用力的时候，有点肺炎的时候，他的黏膜会裂开，它会流血，所以咳出来的痰会变成有点红色这样子。那有一些他咳嗽的话，他久了稍微久了一点，他的血会被氧化过，氧化过的血它会变褐色，所以它出来的痰可能里面的血它会变褐色这种颜色。那相对有一些比较少数的，像是有免疫疾病的非常低下的霉菌感染的。或是有在矿工工作的，它的痰是灰色、黑色，大概是这样。像如果你得到可能是肺癌的话，是不是说你的痰会带血丝啊？
对，它通常肺癌的话，如果比较严重，它有时候咳嗽会比较严重，咳得比较久，痰中会带有血丝。可是有时候轻微的不一定会有这些症状，这样子。所以轻微的不一定，但是如果你持续咳不停，对，就像你刚刚讲的，如果咳超过2个月的话，就要特别注意，对不对？对，有的时候久了，我们他就会想说，会不会是更进一步的问题？这样子就要把它列入考虑，这样子。但是如果咳嗽咳不停，真的很困扰。那其实网络上呢就流传了很多偏方，像在最近蛮红的一种偏方，就是喝无糖绿茶加半糖红茶，说喝这个饮料这样子搭配的话可以止咳哦。那这还被某一家连锁手摇饮店拿出来当做是一个宣传梗。可是这样的方法真的是有效的吗？它真的可以止咳吗？如果是像是我们要先从它的成分里面来讨论，如果它是绿茶跟红茶的话，那我们就看里面有什么东西。绿茶里面有一些绿茶酚，里面有一些咖啡因，红茶有一些咖啡因在，那虽然说有咖啡因可以让它的气管稍微比较打开这样子，不过它的治疗浓度应该是不太够，所以一般来说，如果你喝了什么温热的红茶、温热的绿茶这样配在一起，主要应该还是可以让它的喉咙比较温润一点。可以让气管稍微，也许可以打开一点，然后可以带走一些脏东西，温润一下喉咙。应该主要的作用应该是在这里这样子。所以只是舒缓喉咙，它没有办法真正去止住你咳嗽。你想咳的话，你喝那个可能顶多只是让你喉咙舒缓一点而已。我是觉得效果应该不一定会那么的明显，这样子，对，会比较舒缓这样。那你最近遇到门诊的病患，有没有人问你这个方法？没有对啊，他们对，因为我那边的病患可能年纪稍微大了一点，比较没有在喝什么绿茶加半糖红这样子。那你自己在网络上也有看到？好像有看到，对，好像有看到一些护理师有跟我们讲说，最近说有人在那个咳嗽，说有在喝这个这样，对，不过效果好像不一定这样子。所以原来在你们医院还是有在讨论这个部分。另外还有一个偏方就是说，喝热可乐加柠檬。那这对止咳真的有效果吗？热可乐加柠檬，对。不过我们也是从它的成分来探讨好了。可乐里面大概主要是碳酸然后它是冰凉的饮品。那柠檬里面有维他命 C， 然后它有柠檬酸在喉咙如果在发炎的时候，它喉咙可能会有点不舒服。这个时候如果有接触到一些碳酸或是柠檬酸这种比较酸的东西，喉咙可能会受到刺激，会有点不舒服那维他命 C 可能会让它的抵抗力稍微好一点。所以我在想如果是用什么热可乐加柠檬，应该也许吧，也是让喉咙比较舒缓一点，稍微把痰带走。可是因为糖分又会让里面的感染稍微严重一点又会生痰所以我是觉得适量就好这样子。所以你觉得这个效果可能没有真的可以达到止咳的情况？我是觉得效果应该没有办法真的靠里面的成分止咳这样子。那网络上也流传像是橘子皮加生姜炒干，然后再把它冲水喝，说这样也可以止咳化痰。在传统的疗法里面，橘子皮、生姜、红糖大概有润肺、止咳、化痰的效果。那可是红糖里面的量，我是觉得有时候要稍微斟酌一下，因为感染的伤口如果有糖太多的话，它会让它的发炎变得比较严重一点。所以变成说也是适量为主但是可能就是在传统的偏方里面会说这样稍微有点效果这样。另外这个论点我真的非常好奇，就是说吃香草牛奶冰淇淋可以止咳，这好妙你咳嗽还可以吃冰这是真的吗？有效吗？不过我们也是从它的成分来探讨，所谓香草指的什么迷迭香、九层塔、罗勒这一些可能有舒缓的效果可是牛奶冰淇淋里面是高糖分，又有牛奶，而且糖分都偏高那它可能会让你的喉咙的痰稍微变得比较多，比较稠那糖又会让你的局部的伤口感染又稍微严重一点所以相对起来这样吃下去，我是觉得可能会稍微变得症状会严重一点点不过它有冰凉的效果，是可以稍微让它的发炎的伤口稍微比较麻痹一点点的效果，应该还是会有这样子。但是一般你们是不推荐病患用这种方式？对，因为它里面的牛奶冰淇淋，我是觉得它的痰跟它的那个成分可能会让它的喉咙变得蛮不舒服了，痰可能会变多，所以我是觉得一般喝温凉的这样子比较顺口的会比较好一点，这样子。好，在节目的下一个阶段将会来告诉你，会走路的肺炎到底是什么样的疾病呢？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回到节目现场，接下来要来请教苏医师哦。如果真的咳很久都没有好，到底有什么方法是可以缓解的呢？如果是在一般我们遇到人家在问这些问题的时候，我们大概可以从几个方向来想办法。第一个就是可以注意口腔清洁，多喝水、刷牙，或者是用温盐水来漱口。那有的时候如果像是鼻涕倒流、胃酸倒流这一类的，垫高一个枕头，有时候会稍微比较缓解。那有的时候如果像有些刺激物了，那我们就每天冲澡个2次，然后或是喝一些蜂蜜的温水，可以让喉咙稍微比较舒缓一点，这样子。但是喝蜂蜜温水的话，是不是好像说婴儿是不适合喝？对，因为那个蜂蜜是天然的物质，那有的时候我们是怕小朋友1岁以下小朋友，他的抵抗力、免疫力还没有那么的完善，所以有时候我们会怕他细菌感染的话，我们会建议1岁以下稍微避开这样子。所以注意口腔清洁真的可以哦。对，注意口腔清洁，其实我们那边有原理哦，大概像是假如说有呼吸道感染的话，里面有些痰、有些脏东西。所以我们可能会刷牙、喝水，然后漱口，盐水漱口也可以。盐水漱口有几个道理在，大概有3个嘛。我们大概一个像是它可以消炎，然后可以那个止痛这样子。那另外一个是盐水在漱的过程，可以把里面的分泌物、把里面的杂质稍微给漱掉。盐巴又有局部抑菌的功能，所以我们可以稍微用盐水漱口。它的做法大概是1个马克杯。加半匙到1/4匙，然后含大概30秒漱一漱，把它吐掉，这样子。有网友就有他提问说，像是夜咳是怎么发生的？要怎么预防呢？对，夜咳主要有2个，一个像是如果是物理性的，就像我们刚刚讲，如果是鼻涕倒流、胃酸倒流，这些它躺着的时候会往后流，那这样子的话，大概就是垫个枕头会好一点。有的时候我们夜咳，另外一部分可能跟湿气、猫毛、狗毛、灰尘、尘螨、霉菌、冷热、下雨、变天这些都有关。过敏这一类的所以有的时候我们会注意，就是温差不能太明显以前考试好像是6、7度，温差要固定住那如果说有过敏源，你们要想办法把过敏源给去掉，这样才不会那么严重。这样子。我们继续要来请教苏医师有一种疾病也是会造成久咳不愈。它就是肺炎霉浆菌哦，但是我很好奇是为什么这个疾病它会被称为会走路的肺炎？肺炎就肺炎，还要会走路的肺炎，到底是什么啊？我们临床上在讲肺炎的时候，它是下呼吸道感染的一部分，那它里面的症状通常除了上呼吸道以外，还会有胸闷、胸痛、喘那有时候会有局部的血氧浓度会下降。所以肺炎一般来说，他身体会有点不舒服，他大部分上都是卧床休息为主。那个肺炎霉浆菌，它主要感染的位置在气管、支气管、下呼吸道这边。那它通常它的症状除了常见的上呼吸道以外，它会有咳嗽，它会咳得很厉害。有的时候咳到后来会有那种气喘的咻咻咻的这种声音。有的时候它会有气管震动的声音，我们俗称叫做像是有那种狗在叫的这种感觉的话。那它可能还不会影响到血氧浓度的下降的这么明显所以这病人大致上还可以移动，虽然说他很不舒服这样子。所以就代表说，如果当患者感染了这个叫做肺炎霉浆菌的这个疾病，但是呢，他还有办法可以行走，还有活动力在，所以都叫做会走路的肺炎。对，会走路的肺炎，对。但是它是完全没有疫苗可以打的。对，它没有疫苗可以打，而且它的潜伏期有点久，所以有的时候一旦发病，其实身边很多人其实都有陆续感染到这样子。对。那它的症状其实也不明显，是不是？它的症状除了上呼吸道的症状以外，它有下呼吸道症状胸闷、胸痛，有时候会有点喘那有时候会一直连续咳嗽。小朋友的时候会比较明显发烧的症状，大人发烧症状相对少了一点。但是如果没有及时治疗的话，病情恶化，那有可能严重会到什么样的程度啊？对，一般那个霉浆菌的话，它是自限性的为主，也就是说大概变成非常严重的机会相对少了一点。不过有的时候我们还是会评估一下，有些病人他的免疫力、他的抵抗力如果比较差的话，有的时候严重一点会变成不可逆的气管、支气管发炎。有时候再严重一点，可能会变成心脏，有时候肝脏、脾脏、脑部都会受到影响。所以临床上，如果我们遇到，如果它没有渐渐在好转的话，有时候我们还是要提前的小心一点，不要变成不可逆的状况。所以它有可能会到肾功能异常。严重的话会这样子。有一名40岁的男子，他罹患了霉浆菌，结果他以为自己感冒了，那后来还引发了心肌炎，一度休克，紧急送医。
这是什么样的情况？所以，感染了这种肺炎霉浆菌，还有可能会引发心肌炎哦。对，其实也不是说肺炎霉浆菌，有很多情形，呼吸道的感染，其实严重的话都有可能会什么心脏啊，或者是肝脏、肝脾啊，这些都会引起心肌炎，这些都会这样。但像肺炎霉浆菌，它的症状，儿童跟就是大人是不一样的吗？儿童的话多了一个发烧，对，发烧。那大人的话，发烧情形会相对少了一点，所以有时候如果小朋友不明原因发烧，有的时候我们还是要想一下，会不会是霉浆菌的状况？但我好奇，它跟一般的感冒，我们到底要怎么区分？一般感冒如果是病毒性的，像是流感跟新冠，我们临床上遇到的第一个是以上呼吸道为主，鼻塞、打喷嚏、流鼻水、咳嗽、喉咙痛、发烧、肌肉酸痛。所以临床上我们遇到耳鼻喉科门诊遇到，我们大概会先想，也许是流感也许是新冠这一些。那通常如果是发烧的话，我们就会先这样想。如果没有效，如果又是小朋友，我们就会去想，他咳嗽咳得很严重，有时候咳到有一点气喘的声音，又咳了好一阵子，然后临床上给第一线的抗生素如果没效，我们就会去想，会不会是霉浆菌呢？就会这样子。那像霉浆菌的话，它有可能会造成你呼吸困难。会，它会呼吸困难，而且会有点喘。其实有的时候我们在跟人家讲话的时候，会发现人家每讲一句话就咳一次，这样子就边讲边咳，边讲边咳，吸气咳，吐气咳，因为他的气管、支气管已经发炎了，只要受到刺激就会很严重，这样。边讲边咳。对，他会讲话的时候边讲边咳嗽这样子。所以这是最好判断的症状。也没有说非常好判断，还是说，对我意思是说，它有可能，就譬如说，像如果你真的边讲边咳，你就要真的要特别注意，可能是感染了肺炎霉浆菌。对，他的咳嗽的声音跟他咳嗽的那个方式，有的时候跟一般上呼吸道感染会有一点点不一样，有时候临床上我们可以稍微做区分，不过有时候也不一定这样子，对不对？但是如果你真的感染了霉浆菌啊，像是在饮食方面，我们可以多摄取哪些食物说，可以加速你痊愈呢？对，饮食的方面主要有一些像是抗发炎的物质，像鲑鱼啊，或是青鱼啊，这里面有 Omega-3，有一些的花青素它会存在一些蓝莓里面，这样吃是 OK。还有一些可以补充一点锌锌的话主要在海产、虾子、蛤蜊里面有啊。如果有人是对于虾蟹过敏的，有时候可以用一些红肉去补充，有的时候我们可以再补充一些维生素的 C 维生素 C 的话，一般在水果里面蛮多的这样子，还有一些维生素 D， 木耳啊或者是秋刀鱼里面都有这样子。所以是我想请教，像是除了吃之外，除了饮食之外，还有没有什么方法，我们其实是可以加速痊愈，或者是说我可以预防可能感染这种疾病？有的时候我们还是像现在，其实外面就很多都是公共场所。那我们现在在疫情的时候，我们都会建议大家就是要保持安全距离，保持那个距离这样子，然后有时候戴个口罩。那虽然说我们在后疫情时代，有时候还是要把这个习惯维持下去，在外面的时候也是戴个口罩然后干净的环境，然后就是公筷母匙，然后吃东西之前我们还是要多多洗手，多多运动，然后增加自己的抵抗力，这样子才可以维持健康的生活这样子。所以是让我想请教，像是如果真的咳很久，都没好，然后就像除了我们刚刚讲的那些方法之外，你还有没有建议说有哪些方法是可以做，就是让你的咳嗽是可以比较舒缓，或者说加速让你的咳嗽可以赶快好？其实临床上我们大部分有分物理性的嘛，跟药物性的。那物理性的就像刚刚讲的，如果像是有些鼻涕倒流、胃酸倒流的话，我们吃东西全部都以清淡为主那不要过暴饮暴食，刺激的我们就稍微避开那有的时候就是睡觉的时候我们垫一个枕头这样，然后运动的过程中可以拉高你的抵抗力，可以增加你的通气力，这样都会有效。所以有的时候，对，就是这些东西我们都会这样弄这样。好，感谢苏医师今天来到节目现场，告诉我们这么多的医疗资讯，也感谢你的收看《生活进行式》，我们下一集见。